来来往往的车辆、现代建筑，还有川流不息的人潮，这里是金边，但就在城市的另一头，有不一样的面貌。朗哥垃圾场使用近十年，一天比一天还要多的垃圾，吸引超过500户的工作者从泥砌的垃圾堆翻找可以变卖的蛛丝马迹。为了一天最多$3的收入，这群人还住在垃圾场旁的违建区。从市区前往棉纸，车子经过几乎都是垃圾铺出来的路，至少3米高的土堆，各色的塑胶随风飘逸。废弃超过10年的旧垃圾场，金边的第一个掩埋场。这个垃圾山呢，在1975年的时候呢，就开始开挖，开始使用。现在呢，看得到这个地方呢，其实是丢弃废弃建材的地方。我们这样子走都觉得很危险了。不过这里有许多的人，其实只有穿着拖鞋。不再运作的掩埋场，还是有零星捡拾废弃物的居民。7岁的 Hank 也在其中。这边的人，然后其他都是邻居。这个家是个简单铁皮屋 ，Hank 的奶奶忙着整理要让客人坐的空间。屋外这片是客厅，也是工作的地方。靠着慈善团体提供的裁缝机，奶奶把从回收厂买回来的材料缝成袋子，这是除了捡垃圾外主要收入。被Hank的哥哥当成宝贝藏起来的是刚刚在垃圾场捡了1小时的收获，电线。金属管是目前垃圾场仅存不多的有价废弃物，因为多少可以生存，让 Hank 的奶奶带着孙子住在没有水电供应的违建区。后院也是浴室，露天洗澡对 Hank 来说并不奇怪，但这一瓢一瓢的水可得珍惜使用。这是买来的。混着泥沙，还住着结卷，4大缸的水花了收入1/3买的，是一家6口一个月的生活用水。事实上，柬埔寨的自来水普及率在2017年时只有20%，违建区不得不买水。面积呢，面对慈济志工过程中 ，Hank 和奶奶就像和自家人聊天。因为过去2年，蓝天白云的身影穿梭其中，居民一点都不陌生。仅有的文具、书籍都放在学校，拿着志工给的纸笔 ，Hank 画出他的最爱。能不能搭上希望之车，翻转依赖废弃垃圾生存？各方都在努力。